血灵池初赛总算开始有点眉目，魏国已经私下和鬼仙派联合，秦城所在的齐国差不多处于弱势。近期又登场一位新女神，凌天宗掌门之女幽千雪。这位小姐姐一登场就引起了众多小哥哥的讨论。5国参赛选手终于集合完毕，重头戏来了。进入血灵池呢，需要男左女右分开进入。不少小伙伴也疑惑了，这种操作只有卫生间才有，这个血灵池液体会腐蚀部分衣物，确实也不适合大家一起。每位参赛选手都被传送到不同地方。秦晨一眼看出坛中是灵水液，是顶级淬体宝物。进入灵血池后，他开始修炼，其他选手只能待在2倍浓度区时，秦晨已经到达5倍浓度区。鬼仙派的人参与后，秦风处境也十分危险。秦风、秦晨血灵池会有一战吗？快在评论区留言吧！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儿。